前方空投冒着烟，我先来这里转一圈。哦，注意细节，先封个烟。一把大逼，吃鸡。这个时候突然过来一辆车，想过来抢我空投。一波操作，直接击倒。一看你两个就不像好人，直接给你火化了。这个时候他队友开着大金杯过来了，你小子要干？想跑？你看我头里拿的啥？我教你，直接给我洗。头里趴着一老六，但是他没有我优秀。哎，击倒。众所周知，我最痛恨的就是老六，直接秒补。我是一个没有感情的杀手。最后一个可在找我呢，哥们儿，我在你头顶上呢，哎，给他丢个震波弹。快进来，快进来！再不进来你嘎了个屁的！这小子还以为我在房区里呢，找我，对对对，找我，我在房顶上。没有错，太对了，太对了。如果我没有太错的话，这哥们能活到决赛圈也是个奇迹呀、啊。哎呀，还想打药？妈教你打药了没啊？哥们儿，哎，我操，我要死！哎呀妈！细节都是细节，最后我认识一下吧，看我直播。